这是一台来自河南商丘的宝马 X5，因长时间在车库停放，到现在才仅仅行驶了11万公里。车主刷到我们整备翻新视频，表示非常专业，于是跨越500公里来把他这台老伙计全面翻新整备，留给媳妇日常代步。先看看他刚来的样子，座椅油腻的反光，皮革已磨损老化，漆面爆裂掉漆，全车充满岁月的痕迹。虽然公里数不多，但由于长期停放，多处配件老化漏油，已经到了更换周期。这10多年没换过了。我们将把它从这样变成这样。话不多说，先把底盘清洗干净。内饰拆解，私人物品收纳。内饰拆解完毕。内饰分类分区摆放转移至包覆区，接着把外观件拆掉，准备喷漆。刮腻子找平，漆面打磨，边边角角都要打磨到位。喷涂中涂底漆，增加漆面附着力。再次精细打磨，保证漆面平整无瑕疵。色漆清漆选用漆中劳斯莱斯、德国巴斯夫鹦鹉漆，进行各3遍喷涂。镜面效果展示，漆面够不够亮，你们说了算。内饰翻新，内饰大板裁皮，内饰缝纫采用杜克普缝纫机，双针明线，走线笔直。内饰包覆过程中选用美国富乐园厂胶，耐高温不开胶，环保地位。内饰翻新完毕，实施淋雨实验，检查车顶棚漏水和密闭性。这个检查淋雨实验看看哪儿漏啊，主要是检查这个天窗这儿没有漏的啊。内饰回装前深度清洁死角缝隙。节割节点质检，卡扣必须换新的，确保内饰无异响。核桃砂清洗积碳，恢复汽车动力。气门积碳清洗后，缸内积碳清洗后，更新原厂气门室罩盖，更新水箱，处理老化波纹管。发动机整备完毕，轮毂翻新，轮胎道路力，减震器维修。这咱新的减震器啊，回弹速度特别快，这旧的漏油泄压不回弹了。咱这个刹车盘这磨损极限啊，现在咱量的这个盘，这个是26毫米，比这个28毫米小啊，小了2毫米，说明问题需要更换。应力释放。路仍未看清，前方總變漫無定，一天天的撫平磨練變精英，
奋斗哪有暂停，成長哪有知己，付出多少不必算清。